Hello， 大家好，我是以令营养师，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们就来聊一下脱发和饮食的关系。我在这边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就是你是否知道一天掉多少根头发是正常的呢？那根据美国皮肤专科的信息表示，每一天掉50根到100根的头发是属于正常的范围。我发现在我的客户群体里面，脱发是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也有非常多的人来问我说，如何通过饮食的方法来帮助自己减少脱发的状况。脱发其实是一个非常常见的现象，接近50%的男性和女性都有出现过脱发的现象。那如果在亚马逊上去搜索脱发的关键词，可能会出现非常多的产品、膳食补充剂、维生素、矿物质等等。那这些保健品和膳食补充剂对我们真的有效吗？和它是否安全？我们作为消费者又如何去选择适合自己的？那引起掉发其实是有非常多的原因，我们要找对原因才可以对症下药。首先有可能是基因或者是一些疾病的状况。第二点呢，也有可能是因为药物或者是化疗引起的。第三点呢，也有可能是比如说过度染发而引起的。第四点呢，也有可能是和一些生活习惯有关，比如说压力过大睡眠不好，或者是抽烟喝酒等等的生活习惯，也有可能会跟掉发有关系。那我们今天会着重的来讲说饮食和掉发之间的一个关系。接下来我们就来开始今天精彩的视频。关于饮食和掉发之间的关系，我今天要说到的第一点就是减肥。节食、快速的减肥、营养价值的缺失都有可能会引起我们掉发和头发稀疏的一个状况产生。蛋白质摄入过低很有可能会引起掉发的一个状况。头发里有一个主要的结构蛋白叫做角蛋白，氨基酸可以帮助这个蛋白的形成。当我们体内摄入蛋白质食物的时候，我们体内会把蛋白质化解为氨基酸。那头发需要各种不同的氨基酸蛋白质的组合部分来帮助我们头发的一个生长。所以说饮食当中缺乏足够的蛋白质，可能会导致头发生长的异常，比如说脱发、头发稀疏、脆弱等等的状况产生。第二个，饮食里面与脱发非常重要的一个关系，可能就是营养素的缺乏。那我今天在这边想要特别的提到几个营养素。第一个营养素就是铁。其实在我的客户里面，我会发现女性的贫血是非常常见的。大家是否知道你可以通过血检的方式来查到自己铁的指标？那在这边的话，你可以通过检查，比如说像是 ferritin 这样子的一个指标，可以知道自己是否有贫血的一个状况。由于女性铁的需求量比较高，所以说贫血的状况也会比较常见。比如说19岁到50岁的女性，她们每天所需要的铁是18毫克。如果是在孕期里的话，铁的需求量会更加高。那男性的话，每天所需的铁是8毫克，所以说在女性里面缺铁的一个状况是非常常见的。比如说我有些客户经常会对我说，我感觉到非常的累，或者是我有掉发的一个状况产生，我有可能会建议他们去找医生检查一下体内的铁的一个状况，来看一下他是否有贫血的情况。第二个营养素与掉发也起着非常重要的关系的，就是维生素 D。那我们之前的视频里面也经常有聊到过，维生素 D 对我们的骨质健康、对我们的免疫系统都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你是否知道维生素 D 对我们头发的生长和发囊的健康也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呢？在一项2020年的研究里面表明，80%脱发的人群都有维生素 D 水平比较低的一个状况。维生素 D 在血检里面也是可以检测出来的。
那有非常多的营养素在血检里面是检测不出来的。那作为营养师，我会根据客户的一个饮食状况来给客户一个反馈。但是维生素 D 它是可以在血检里面检测出来的。第3个营养素我们要聊到的就是锌。那锌作为一种矿物质，它对于我们的蛋白质合成、免疫力功能都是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你是否知道锌对我们的毛囊和头发的生长也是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的呢？那锌可以帮助毛囊的收缩和生长，它可以帮助促进毛囊的一个恢复。所以说，锌在我们饮食里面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营养素，对于我们发质健康来说。那今天第4个营养素我要说到的就是 B 维生素族。那 B 维生素族呢，它包括了各种不同的营养素，比如说像是维生素 B12，还有包括像是叶酸，还有包括像是 riboflavin 维生素 B2，还有最后一个对我们的头发非常重要的就是 biotin。其实非常多的人都非常熟悉营养素 biotin。那在很多保健品里面，比如说像是头发、指甲、皮肤，经常会出现一个营养素，就是 biotin。也有不少研究表明 biotin 缺乏其实是一个比较罕见的现象。那有研究表明，在西方人群的饮食里面，每天 biotin 的摄入量是在35到70微克，这也就意味着 biotin 的缺乏在饮食里面相对来说是比较罕见的。那也有研究表明，当我们在饮食摄入足够该营养素的情况下，额外的再去通过保健品来补充，对我们的发质不一定会带来更加好的效果。在食物里面其实也是可以做到的。那我们前面聊到了一些营养素，比如说像是维生素 D、B 维生素族、铁、锌这些营养素的缺乏，对我们的掉发和头发的一个健康都是起着非常重要的一个关系的。接下来我们要聊到，你是否知道过度的摄入一些维生素，特别是从保健品里面，也很有可能会造成掉发的一个状况呢？比如说第1个营养素我们今天要聊到的就是维生素 A。在饮食里面去摄入足够的维生素 A 的食物，对我们发质的健康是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的。但是如果体内有过量的这种营养素，也被研究发现它可能会引起脱发的一个状况。那在临床里面也有一个词语叫做维生素 A 过多症。所以说在摄入保健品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剂量的问题。第2个营养素我要分享的就是硒 Selenium。 硒这个营养素它是一个必须的微量营养素，它可以防止氧化损伤，以及在毛囊形态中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但是你也是否知道，如果摄入过多的硒，也有可能会造成脱发的一个状况。好了，我们前面分享了一些特别的营养素过多或者是过少，其实对我们身体都是会产生不良的反应的。那最后呢，我也想要说，那引起掉发其实是有非常多的原因，我们要找对原因才可以对症下药。好了，今天给大家分享到这里结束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